家好，今天呢要和大家一起分享的汉字呢是这个又。在甲骨文里面，它这个日字的写法呢基本上是这样的，就是它是一个框，里面呢有一横一竖，有的呢就这一横没有这一竖，在这个里面写的什么呢，它都是一块一块的草，有的呢是写的呢一个个的木，意思就是说这个框里面有花卉草木树林，并有一个呢很明显竖心的隔开，表示这里面一个区域一个区域的，表示这个里面是个很大的一个地方。它的本意就是古代专门为帝王建造的一种园林，让皇帝到里面去游玩打猎，是这样的一个地方。这是一款。在甲骨文里面还有一款是什么呢，它里面就是一个框，里面写了一个又。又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，就是有，或者呢又代表是有肉。因为在这个园林里面，皇家饲养了很多的动物，飞禽走兽都有。在经文里面呢，它就直接写的一个有，就是写的这个经文，它就是这样一个框里面写了一个有。有就是啊，这个右手拿着一块肉，所以里面养了很多的禽和兽，这个意义非常贴近，里面有肉。那甲禽嘛，一些动物嘛，它不就是肉嘛，它可以去打猎嘛，打了也就可以享用嘛，所以这个字呢它的本意就是荒甲园林。下面呢我来把这个字各种文体的写法来演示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在甲骨文里面，它第一款里面它写的这样，这里面都是一颗一颗的草，这个园子里面都是种的草。这儿呢还有一个分割线把它分开的，这儿一块那儿一块。它在第二款写的里面呢，它不仅有那样的横的分割，还有纵的分割。第二款它现在这样，它这样分成四块，每一块里面都是草。这个字和这个字没什么太差别，就把它分割兜了一条线。在甲骨文的第三款里面呢，它是这样写，写的有草有木，这儿写这个草，这个地方都是写的木，三个木一棵草，既有花卉又有林木，这是一款基本的写法。园子里面都是种的草木。第二款它的基本的写法呢，它是变了，它这个框框里面写了一个又，写的这个，这个又在甲骨文里面又表示左右的右，又代表右手，又代表有，有没有的有。在经文里面呢，这个字呢它直接就写上一个框框里面一个有没有的有。经文这个字它是这样写，九万个字写成这样，这是春秋时候的写法。这个有，这个底下是一块肉，这是右手手里面拿了一块肉。从这个有这个字来讲，它里面养了好多的那禽和兽，比如说啊螺啊，这个意义上不就是有肉了吗？这个字还是比较贴近了这个原字的原意的。那个小篆这个字呢，它基本上就是由这个字过来的。小篆它这样写，小篆这个字写成这样，所以隶书呢它也是一脉继承下来。隶书它这样写，
这是隶书的写法，所以这个是楷书呢，这就写成这样了。楷书就写成这样的字，这个字它本身的意思就是荒郊园林。孟子《梁惠王下》里面记得，温王之域方七十里。你看温王呢，它这个园有多大，有七十里路那么的远，所以里面飞禽走兽、林木花草样样都有，所以才可以在里面游猎。这个字呢，因为到处呢四面都是框框围好的，所以这个字呢它有引申，表示曲线啊、距离啊、见色不广啊等等一些意思。好，今天我们就把玉这个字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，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